Are you? Can you speak one more time? Chinese. 小笼包。大家好。大家好，我是阿 U， 谢谢你们参加我的香港歌友会。我上次来到香港的时候，大家热烈的欢迎我，让我留下了深刻的印象。我想用广东话，跟大家打招呼。我準備了一些廣東話。大家好，大家好。大家好，我係阿 U， 好高興認識你哋，多謝你哋參加我嘅香港歌友會。跳喎！我愛你哋，我愛你哋。我愛你哋，我愛香港，唔該晒。